回来，你们妈妈放心，我们会乖乖听话，照顾好自己的。妈妈今天回来，看到咱俩这么乖，一定会很开心的。都等了一晚上了，妈妈怎么还没回来？别担心，可能是老家有什么事耽误了吧。再等等。都过去这么多天了，是不是发生了什么意外？是不是遇到坏人了呀？我真的好想妈妈呀，好饿呀！要不我们出去找点吃的吧？不行，万一妈妈回来了找不到我们怎么办？妈妈真的还会回来吗？她一定不会不管我们的。一定是妈妈回来了。不，这不是妈妈，这是有人在撬锁。不会是坏人吧？你是谁？为什么会出现在我家？不要害怕，是你妈妈让我来给你们送吃的。我妈妈到底在哪儿？为什么她自己不过来？是她不要我们了吗？过年的时候疫情突然爆发，